欢迎哥。谢谢哥哥们点赞，欢迎少年与梦。不要乱跑，我没有乱跑，我哪里乱跑了？我老汉儿今天来成都带过来了，带我他找不到我吧？他就跟帽子叔叔打电话，他帽子叔叔给我打电话。我头一次看到周八小姐打出来找不到，还直接喊人家给我打电话，把我吓得够呛。我来保护你，真的吗，哥？是不是？你怎么保护我？你是来那个啥替我挨打还是啥？住哪里？我保护你。你问我这么详细干嘛？你想干嘛哥？啊？反正在成都还没回去，他来找我噻。你眼镜儿，你来找我噻。你也在成都，成华区。马上就来找你了。哇塞，我老汉儿，我真的。他来嘛，来，我就看他找得到我不。打电话怎么样？打电话也不是找不到我。你也想来找我？你想找我干嘛？你也想打我一顿啊？啊？我要你们来找我，你们找到了，你们要跟你眼镜说，你眼镜等会拿起条子来找我了。不打舍不得。哇塞，我都感觉我老汉是拿起条子上来找我的。他打了电话，你现在看怎么样？还不是没有找到我？点点赞，哥哥们，咱把赞点一下，把赞戳起来。嫁给你他就不管了。你有什么嘛哥？你有什么让我嫁？啊？那你呀，你都是哄我嘞，该有的都有。什么叫该有的都有？啊！欢迎骑着毛就闯江湖，欢迎哥。把赞戳起来，哥哥们，咱把赞戳起来。打你弄，咋的？你还要打我老汉啊？不可以，那养那么大不能白养噻，不能当白眼狼吧？现在在哪里？成都啊。哥，把赞戳起来，把赞戳到一万，把赞戳到一万。你好，小姐姐。玩一把吗？可以。咱们输了话干什么？
你说嘛。定吧。啊，有点卡呀。咱们再定好吗？结尾盲盒。咱们输了的话，盲盒。好的。哥哥们，黄金30秒，黄金30秒。咱有没有上票？哥哥们，黄金30秒，咱先破个百。黄金30秒，咱先破个百，哥哥们，先破个百，破个百，我哥。咱先破个百，我哥还有16秒了，还有16秒了，14秒了，哥哥们，先破个百。有没有眼镜？有没有鼻心兔兔？有没有眼镜？有没有鼻心兔兔？哥哥们，还有8秒了，8秒了，咱先破个百。还有5秒了，咱加成破个百呀，哥哥们，加成破个百。哦吼，没了，没事儿，咱等会儿打加成。咱们等会儿打加成。都给我打出机器来了，你们没有吗？欢迎虎哥。欢迎哥哥们，等会儿支持月儿好不好嘛？帮月儿过加成，咱们等会儿打波加成，好不好哥？你们要给妹妹雪中送炭一下噻，好不好？咱们赞赞同学，赞赞也是有分的，哥哥们，赞赞也是有分的。助力人数1.5倍 PK 加成，4个人，哥哥们，4个人，咱1人1颗小心心。4个人，咱们1人1颗小心心，哥哥们，4个人1人1颗小心心。谢谢骑着毛地闯江湖，谢谢哥，还差3个人，咱们还差3个人。欢迎怀念叔，还差3个人，谢帅哥，还差2个人，哥哥们还差2个人，谢怀念，还差1个人，还差1个人，哥哥们还差1个人，还差1个人，1个人1颗小心心就过了，哥哥们。1个人啊，咱26个人，哥哥们，咱团结一点嘛，咱众筹一把好不好？这把需要咱众筹，好吗？哎，49秒，哥哥们，1个人，欢迎青正哥，欢迎哥。哥哥们，咱再丢1颗小心心，1颗小心心，1个人气票，1个粉丝灯牌，1个打啤酒，1朵玫瑰花，哥哥们。啥都行，还有30多秒了，过不了，等会儿没有加成，怎么打嘛？我们好不好？我们节约点。还差1个人，哥哥们，还差1个人。还有15秒了，哥，不会咱真的过不了吧？啊，我都想过了，我自己都想过了。咱们过了，等会儿打一下好不好？啊，快点，没有了！哎呀！怀念叔，等下支持鱼儿一把呀，怀念叔，好吗？咱来一个热气球嘛，好不好？咱困难点就来个跑车，好吗？简单点就来个热气球，叔可以吗？还有1分多钟。卡宝对面姐姐来了，哥哥们还有1分多钟，咱有没有热气球的？咱走热气球，有没有跑车的？咱走跑车，哥哥们，有没有在成都哪里？哥，骑着毛闯江湖，哥，你先帮我过一下，哥哥们。哎呀，这个那个啥，咱打点尊严票，哥哥们先破个百，哥哥们，有没有比心兔兔？有没有热气球的？哥哥们，有没有比心兔兔？有没有热气球的？哥哥们，帮月儿过一下呀！我的哥哥们，帮月儿过一下！欢迎快乐哥，还有40多秒，哥哥们，咱有墨镜丢墨镜，好吧？有墨镜丢墨镜，有热气球咱丢热气球，好吗？哥哥们，过一下，帮月儿过一下，咱破个百嘛，好不好？破个百，咱们打点尊严票出来哥。
咱家哥哥这么有实力的，谢谢汽车哥，谢谢我哥，谢谢哥哥，谢谢哥哥的眼圈儿，感谢哥哥，终于破了个百了，不至于那么那啥，不是那么丢脸了，哥哥有实力。哥哥们还有没有哥哥？还有没有哥哥抱抱月儿？还有10秒了，哥哥们还有10秒了，还有10秒，哥哥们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什么？咱再丢一丢，有没有热气球？有没有比心兔兔？哥哥们有没有比心兔兔？有没有热气球？再走一走，谢谢萝卜，谢谢眼白，谢谢哥，谢谢哥的小心心，谢谢哥哥，感谢哥，感谢哥，感谢永不言白，谢谢哥，谢谢哥哥们，谢谢徐无声，谢谢永不哥，谢谢帅哥，谢谢点。